们要争取黄国昌参加我们民众党，邀请他来当这个我们不分区立委。晚间的震撼弹，两人随即同框，柯文哲亲自邀请黄国昌加入民众党，争取不分区。一个黄国昌就够了，是。我们五个立委加起来都没人家一个厉害吧？你马上陷我于不义。我已经完成了线上申请的入党了。2024年，我支持政党轮替，而且我支持联合内阁。认同柯文哲、黄国昌退出时代力量，只不过黑金贪污这题，先把双方底线讲清楚。我如果再回去立法院的话，那个反黑条款我投赞成，你不会给我党纪处分吗？不会。毕竟就怕被说是尝试双标，两人共同目标是要政党轮替，蓝白合比民调，柯文哲让步情节原因。那一篇有点被朱立伦突袭了。其实我跟你讲，这个缺点呢，不太被人家撸，你知道吗？到最后就说好了好了好了。啊，到今天我还问说，有没有什么新的民调？说没有。所以我在想说，会不会人家出老千呢？哎呦，接到电话，赶快说，我唯一支持柯文哲。把握整合民调最后两天，赶紧催票，因为这退让的确让党内反弹声大。柯文哲16号下午特地召开扩大会议。昨天很多人都没有睡啊，包括我自己，然后半夜起来吃安眠药。柯文哲精神喊话，但也忍不住泪崩了。加油，加油！不要，我在你身边，不用担心。说都哽咽，眼眶泛红落泪，讲到这句更突然，讲不下。只要你们不放弃，我就不会放弃。所以不好意思，是侯柯配还是柯侯配？柯文哲在民调结果前先想尽办法稳定白银军心。 TVB 新闻牛沈云轩台北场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